大家好，我的名字叫叶佳科，我今天要给你们背袋鼠。有个妈妈好奇怪，有胸前带挂个大口袋，不放水果，不放菜，娃娃爬进袋里来。大家好，我的名字叫叶佳科，我今天要给你们背春晓，春眠不觉晓，处处闻啼鸟，夜来风雨声，花落知多少。